柏芝与情人手牵手。张柏芝北京时间2月7日消息，据香港媒体报道，昨天2月6日年初二，张柏芝再次出动行山，她除了在社交网上再次拍素颜照外，还上载了一张与神秘男生十指紧扣的照片，立刻惹来公开新恋情的揣测。去年11月张柏芝才诞下第三名儿子小王子 Marcus， 但他身体复原得非常好，继大年初一带着二儿子谢震南 Quintus 行山后，昨天2月6日他继续亲近大自然，并与一名神秘男同行，两人带着情侣帽看牛，之后他再上载牵手照，虽然没有公开该神秘男的真面目，不过以其高度和声线猜测，好像是大儿子谢正轩 Lucas 或是 Quintus， 原来只是张柏芝的前世情人。